令旗的小友还真是恩。我受过六子，你那鬼旗还好，你好骗。两次借你之手出。
宁子服，你还真……我这样的交响，你这丫头，早就告诉你，他们婚期近了，我不能等到他们完婚。我狠心，我虽然活着，你知道吗？有一天，那只是个雕像。丫头，不要乱说。哼，说起来，我暗中观察你们很久，最近几天，我觉得你还是挺……
Thank you.
封印了。那些厉鬼可没有理智。算。有请无常老爷守魂摄魄。什么？宁子夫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Thank you.